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我抱着纸箱，准备离开这家让我受尽委屈的公司。刚走到大厅，总经理正谄媚地迎接一位大人物：“滚开，别挡路！”他身旁的主管厉声呵斥我。我低头想快步离开，却被一只手拦住。那个被众人簇拥的男人死死盯着我怀里的离职信，声音里满是滔天怒火：“弟弟，谁敢欺负你？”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纪凡，这个观澜1号项目的市场调研报告，今天下班前必须给我。主管孙宏斌的声音从他那间玻璃隔断的办公室里传出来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命令口吻。我应了一声好的，孙主管，然后将目光从电脑屏幕上密密麻麻的CAD图纸上挪开，揉了揉酸胀的眼睛。入职天域集团临江分公司策划部快1年了，这样的场景早已是家常便饭。我叫纪凡，重点大学建筑系毕业。1年前，我拒绝了哥哥纪渊直接安排进集团总部的提议，选择隐瞒身份，从最基层的员工做起。我只想向所有人，也向自己证明，离开纪家的光环，我纪凡依然能凭自己的本事吃饭。孙宏斌，我的直属上司，一个业务能力平平，却极善钻营和抢功的中年男人。这1年里，我熬夜做的创意、通宵赶的方案，最后在项目汇报会上，都变成了他带领团队攻坚克难的功绩。起初我还会感到不平和憋屈，但时间久了，也渐渐麻木，只当是职场菜鸟必须缴纳的学费。观澜1号是临江分公司今年最重要的一个项目，位于城市新区最核心的地段，直接关系到整个分公司上下的年终奖金和未来的晋升空间。孙宏斌对此自然是前所未有的重视，几乎将所有核心工作都压在了我的身上。从前期的数据整理、竞品分析，到中期的概念设计、方案撰写，我几乎是以办公室为家。桌上的泡面桶换了一茬又一茬，眼里的红血丝也从未消退。同事们有时会投来同情的目光，但没人敢多说什么，毕竟孙宏斌是掌握着他们绩效考评的人。纪凡，效率太低了，你是没吃饭吗？孙宏斌拿着我刚提交的初稿，眉头拧成一个川字，这个卖点不够突出，那个定位不够精准，重做。我默默接过文件，没有辩解。我知道，无论我做得多好，他总能挑出毛病，以此来彰显他的指导价值。我只是深吸一口气，重新打开文档，将自己沉浸在那些冰冷的数字和线条里。我告诉自己，忍一忍，等这个项目顺利完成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这份忍耐源于一个毕业生朴素的理想主义。我相信只要自己做得足够好，是金子总会发光，那些属于我的功劳，总有一天会被人看见。项目进入了最后的冲刺阶段，方案需要在周5下班前通过内部系统提交至集团总部。整个策划部都弥漫着一股紧张的气氛，每个人都像是上了发条的钟表，精确而疲惫地运转着。周4晚上，办公室灯火通明。我作为方案的最终整合人，正在逐一核对各个部分的数据和文件，确保万无一失。孙宏斌背着手在我工位旁踱来踱去，嘴里不停地念叨：“纪凡，仔细点，千万别出岔子。这可是关系到我们所有人饭碗的大事。”放心吧，孙主管，每一个数据我都核对3遍了。我头也不抬地回答，手指在键盘上飞快地敲击着。将近午夜，我终于将所有零散文件整合完毕，生成了最终的 PDF 方案。在提交前，我最后一次快速浏览了一遍，确认所有关键数据，
尤其是土地容积率、预估成本和预期收益这几项核心指标，都与我们反复测算的结果一致。几乎在我点击提交的同时，孙宏斌凑了过来，盯着屏幕上提交成功的提示，长舒了一口气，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辛苦了，纪凡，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明天等好消息。”他脸上的笑容显得格外真诚。那一刻，我心里的所有疲惫和怨气似乎都消散了不少。我以为这漫长的加班地狱终于告一段落，没想到这只是另一场噩梦的开始。第二天上午，我刚到公司，就感觉到气氛不对。同事们看我的眼神躲躲闪闪，窃窃私语，空气中充满了不安。还没等我坐稳，分公司总经理办公室的助理就过来敲了敲我的桌子，脸色严肃：“纪凡，张总让你和孙主管立刻去他办公室一趟。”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有种不祥的预感。走进总经理办公室，只见张总脸色铁青地坐在办公桌后，而孙宏斌则站在一旁，一脸的痛心疾首和沉重。“说吧，怎么回事？”张总将一份文件重重地摔在桌上，发出啪的一声巨响，震得我心脏都跟着一颤。孙宏斌立刻上前一步，指着我，声音里充满了失望和愤怒：“张总，是我用人失察。我千叮咛万嘱咐，让纪凡提交前一定要仔细核对，没想到他还是犯了这么低级的错误。”我愣住了，完全不明白发生了什么。孙主管，你还想狡辩？孙宏斌打断我，转向张总，语气沉痛地解释道：“张总，总部风控部门一大早就打来电话，说我们提交的观澜1号方案里，容积率测算数据错得离谱，比实际规划高了整整0.5个点。这个错误要是没被及时发现，一旦进入实施阶段，会给集团造成至少5000万的直接损失。5000万，这个数字像一颗炸雷，在我脑中轰然炸响。我瞬间脸色煞白，怎么可能？我昨晚明明核对过，数据是正确的。不可能！我脱口而出。我提交前再三确认过，容积率是2.5，绝不是3.0。孙宏斌冷笑一声，从助理手里接过一份打印出来的后台操作日志，指着最后一行，高声说道：“大家自己看。”系统日志清清楚楚地记录着，最后一次修改和提交操作都是在昨晚11点57分，由纪凡的工号完成的。白纸黑字，纪凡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我死死地盯着那份日志，身体控制不住地颤抖起来。时间、工号都对得上，那确实是我的操作记录。可是数据怎么会变？我明明记得。我张了张嘴，却发现自己百口莫辩。我没有证据，所有的证据都指向我。那一刻，我猛然想起昨晚孙宏斌在我提交后那真诚的笑容，一个可怕的念头像闪电一样击中了我。是你改了数据。我猛地抬头，死死盯住孙宏斌。我提交之后，你是不是用我的电脑做了什么？简直是血口喷人！孙宏斌一副被冤枉的模样，气得浑身发抖。纪凡，犯了错就要认，承担责任是一个成年人最基本的担当，而不是像疯狗一样到处乱咬人。我身为你的主管，确实有监督不力的责任，这一点我向张总检讨。但你作为错误的直接造成者，必须为你的失职行为付出代价。他的话掷地有声，充满了大义凛然的气势。张总的脸色已经阴沉得能滴出水来，他显然不想听我们在这里争执不休，总部那边还等着他给一个交代。尽快处理掉问题根源，平息总部的怒火，才是他眼下最关心的事。
他锐利的目光在我脸上扫过，那眼神里没有探究，只有冰冷的决断。他根本不关心真相是什么，他只需要一个替罪羊。而我，一个无权无势、刚入职1年的实习生，无疑是最佳人选。行了，都别说了。张总不耐烦地挥了挥手，最终将目光锁定在我身上，语气不带一丝温度：“季凡，你明天不用来上班了，去人事部办手续吧。”一句话就宣判了我的死刑。我站在原地，感觉全身的血液都凝固了，屈辱、愤怒、不甘，无数种情绪在我胸中翻涌，最后都化为一片冰冷的绝望。我看着孙宏斌嘴角那一闪而逝的得意，看着张总那副息事宁人的冷漠，忽然觉得一切都无比可笑。这就是我拼命想要证明自己的职场，这就是我熬了无数个夜晚，倾注了全部心血换来的结果。我没有再争辩，因为我知道，在绝对的权力面前，任何言语都是苍白的。我只是深深地看了孙宏斌和张总一眼，将他们的嘴脸牢牢记在心里，然后转身，一言不发地走出了那间令人窒息的办公室。回到工位，整个部门的同事都像躲避瘟疫一样避开我的目光，只有邻座的实习生小雅，一个刚毕业的小姑娘，低声对我说了一句：“季凡哥，我相信你。”我朝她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，然后开始默默地收拾自己的东西。东西不多，一个用了很久的旧水杯，几本画满了笔记的专业书籍，一小盆因为疏于照顾而有些枯黄的绿萝，还有一些零碎的办公用品。每收拾一样，都像是在剥离一层自己在这里生活过的痕迹。那些加班的夜晚，那些讨论的瞬间，那些对未来的憧憬，此刻都变成了一个巨大的讽刺。去人事部办理离职手续的过程，充满了意料之中的冷漠和公式化。人事专员递给我一张解除劳动合同通知书，上面的离职原因赫然写着因个人重大失误给公司造成严重风险。我拿着那张纸，手指微微颤抖。这不仅仅是一份开除通知，更是一个会跟随我一生的污点。我捏紧了拳头，指甲深深地嵌进掌心，用疼痛来压制那股机遇喷薄而出的怒火。最终，我还是在文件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我告诉自己，没关系，离开这个肮脏的地方也好。抱着装满个人物品的纸箱，我最后一次环顾这个我奋斗了近1年的地方。玻璃墙隔开的办公室里，孙宏斌正意气风发地给其他人开会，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大办公室里，同事们都在埋头工作，好像这里从未有过一个叫季凡的人。人情冷暖，不过如此。我自嘲地笑了笑，挺直了背，抱着纸箱，面无表情地走向公司大门。我只想快点离开，快点呼吸到外面自由的空气，哪怕那空气是冰冷的。就在我即将走出旋转门时，大厅外忽然传来一阵汽车引擎的轰鸣声，紧接着几辆黑色的奥迪8在门口一字排开，气势十足。公司大堂瞬间一阵骚动，前台小姐紧张地站了起来。分公司总经理张总带着孙宏斌等一众高管，满脸堆着谄媚的笑容，几乎是小跑着冲了出去，那副样子仿佛是去迎接皇帝驾临。我对此毫无兴趣，只想快点离开这个让我感到恶心的地方。我低着头，抱着纸箱，加快了脚步，试图从人群的缝隙中穿过，不引起任何人的注意。外面灰蒙蒙的天空，此刻对我来说就是唯一的救赎。我与那群西装革履、气场迫人的人流擦肩而过。我没有抬头，只感觉一股强大的压迫感扑面而来，让我下意识地想躲得更远一些。突然，那迎接队伍最核心、被众人簇拥着的那个人
停下了脚步。整个大厅原本嘈杂的寒暄声和恭维声，像是被按下了静音键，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空气仿佛凝固了，所有人的动作都僵在了原地。张总正要开口呵斥我这个没眼力见的离职员工，让他赶紧滚蛋，不要挡了大人物的路。可他刚张开嘴，声音就卡在了喉咙里，脸上的谄媚笑容瞬间冻结，转为一片惊恐和茫然。他看到那位传说中神龙见首不见尾，掌握着整个天域集团命脉的最大股东纪渊，此刻正死死地盯着那个抱着纸箱的落魄青年。纪渊那张素来冷峻如冰、不怒自威的脸上，先是闪过一丝不可置信，随即变为惊愕，最后所有的情绪都沉淀下来，化为一股压抑到了极点，仿佛火山即将喷发前的滔天怒火。在一众高管惊恐万状、完全摸不着头脑的目光中，纪渊完全无视了前来迎接的张总，甚至没有多看他一眼。他迈开长腿，大步流星地穿过人群，径直走到了我的面前。他深邃的目光先是落在我怀里的纸箱上，当他看到那张从书本缝隙里露出一角的解除劳动合同通知书时，他的瞳孔猛地一缩。随即，他抬起眼，目光重新落回到我那张略显苍白但依旧倔强不肯低头的脸上。整个大厅落针可闻。纪渊的声音不大，却像一记记重锤，狠狠地砸在现场每一个人的心脏上。那声音里蕴含的威严与怒气，让周围的空气都仿佛降低了好几度。弟弟，谁敢欺负你？一声弟弟，如同平地惊雷，在死寂的大厅里轰然炸开。张总的身体猛地一晃，差点当场瘫倒在地。他身旁的孙宏斌更是瞬间面如死灰，豆大的冷汗从额角滚落，双腿筛糠般的抖个不停。他怎么也想不到，自己随手捏死的一只蚂蚁，竟然是集团食物链最顶端那位的亲弟弟。而我在听到这声熟悉的、带着怒意的呼唤时，一直强撑着的坚硬外壳，在这一刻瞬间崩塌。所有的委屈、不甘和压抑，如同决堤的洪水，猛地涌上心头，眼眶一热，视线瞬间变得模糊。我抬起头，看着站在我面前的哥哥纪渊，他还是那副样子，剪裁合体的昂贵西装，一丝不苟的发型，以及那双能洞察一切的锐利眼眸。只是此刻，那双眼睛里满是外人看不懂的心疼和怒火。哥，我张了张嘴，声音嘶哑的不成样子。纪渊没有给我继续说话的机会，他已经明白了大概。他甚至没有问我发生了什么，因为他相信我。他只是伸出手，轻轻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然后转过身，面向那群已经吓傻了的高管。那一瞬间，他身上的气场全开，宛如君王巡视自己的领地。那冰冷的目光扫过在场的每一个人，让所有人都下意识地低下了头，不敢与之对视。陈立，纪渊淡淡的开口，叫了他身后一位戴着金丝眼镜、气质干练的中年男人的名字。在，纪总。那位被称为陈立的技术总监立刻上前一步，封存策划部所有电脑。特别是纪渊的目光像刀子一样刮过孙宏斌的脸，一个叫孙宏斌的人的电脑。我要5分钟之内看到昨晚观澜1号项目文件的所有后台操作日志，包括每一个 IP 地址的登录记录和具体的修改痕迹，一个字节都不能错。是。陈立没有丝毫犹豫，立刻拿出手机开始调配人手，带着2名随行技术人员就直奔楼上策划部而去。纪渊的动作没有停，他从我怀里的纸箱中将那份刺眼的解除劳动合同通知书抽了出来。他只是扫了一眼上面的内容，连眼皮都没抬一下，便直接递给了身后的助理。
通知集团法务部和廉政督察部。他的声音冷得像冰。临江分公司总经理张明远，管理失察，用人不明，即刻停职，接受调查。张总浑身一软，彻底瘫坐在地上，面如土色。纪渊的目光最后落在了陡如筛糠的孙宏斌身上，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。这个叫孙宏斌的，以涉嫌职务侵占和商业诽谤的名义，准备起诉材料。另外，查一下他入职以来经手的所有项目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问题。好的，季总。助理恭敬地接过文件，迅速记录下来。整个过程行云流水，不到2分钟。纪渊没有一句废话，每一个指令都精准而致命。大厅里的一众高管们，此刻连大气都不敢喘一口。他们第一次亲眼见识到这位年轻的掌权者雷霆万钧的手段。孙宏斌彻底崩溃了，他知道自己完了，在绝对的技术证据和绝对的权力面前，他没有任何翻盘的可能。他扑通一声跪倒在地，涕泗横流地朝纪渊爬过来。季总，季总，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不是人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求您饶我一次，饶我一次吧。他抱着纪渊的裤腿，丑态百出地哀嚎着。纪渊厌恶地皱了皱眉，往后退了一步，避开了他的触碰。他居高临下地看着跪在地上的人，眼神里没有一丝怜悯，只有刺骨的冰冷。你该求的不是我。纪渊的声音很轻，却让孙宏斌如坠冰窟。不到5分钟，技术总监陈丽就拿着一台平板电脑匆匆从楼上下来，直接递到纪渊面前。季总，查清楚了。陈丽指着屏幕上的数据流，快速汇报道：后台深度日志显示，昨晚11点57分，纪凡先生的账号确实提交了最终方案，当时的核心数据全部正确。但在今天凌晨0点28分，有一个 IP 地址登录了后台服务器，绕过了前端提交系统，直接对数据库中的方案文件进行了修改，将容积率从 2.5 改为了 3.0。陈丽顿了顿，手指在屏幕上一点，一张办公室布局图弹了出来。这个 IP 地址我们刚刚核实过，物理定位就在策划部主管孙宏斌的独立办公室，证据确凿，无可辩驳，真相大白于天下。周围的同事们发出一阵压抑的惊呼，看向孙宏斌的眼神充满了鄙夷和不耻。而孙宏斌在听到陈丽的汇报后，彻底瘫软在地，像一滩烂泥，嘴里只剩下无意识的喃喃自语。风暴过后，大厅里一片狼藉。被停职的张总失魂落魄地被人扶着，跪在地上的孙宏斌像条死狗。纪渊挥了挥手，让助理和安保人员处理后续事宜。很快，嘈杂的大厅里就只剩下了我们兄弟2人。纪渊转过身，重新看向我，他脸上的怒气已经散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的、混杂着心疼、无奈和一丝果然如此的情绪。他走过来，拿过我怀里沉重的纸箱，随手放在一旁的休息区的沙发上，然后他拉着我也坐了下来。现在可以说了吗？他看着我，声音温和了一些。这就是你想要的，不靠家里的真实世界。我沉默着，低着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这1年来的坚持，在今天被现实击得粉碎。我以为的凭借努力就能获得认可，不过是一个天真的笑话。如果今天纪渊没有出现，我的下场就是背着一个巨大的黑锅，被扫地出门，职业生涯都可能因此毁掉。看着我失落的样子，纪渊叹了口气，伸手揉了揉我的头发，就像我们小时候一样。小凡，我同意你出来历练，是想让你知道世界是什么样的，不是让你来被这种人渣欺负的。
他的声音里带着一丝自责，是我疏忽了，没想到分公司里烂到了这个地步。哥，不怪你。我抬起头，眼睛有些发红，是我自己太天真了。天真不是错。季渊看着我，眼神格外认真。错的是那些把你的善良和能力当成垫脚石的人。你做得很好，比我想象的还要坚强。换做别人，可能早就哭着给我打电话了。听到他的话，我心里一暖。是啊，从始至终，我都没有想过要向他求助。哪怕是在最绝望的时候，我想的也是靠自己扛过去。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季渊问道。回总部，还是我给你安排个清闲的部门？我看着窗外，那片灰蒙蒙的天空似乎透出了一丝光亮。我想起了孙宏斌得意的嘴脸，想起了张总冷漠的眼神，也想起了小雅那句微弱却温暖的"我相信你"。我摇了摇头，不，我的声音不大，但异常坚定。哥，我不回去。季渊挑了挑眉，有些意外。我迎着他的目光，一字一句地说道：我要留在这里，留在临江分公司。我的决定让季渊沉默了片刻，他深深地看着我，似乎想从我的眼睛里看出我真实的想法。王浩，不，孙宏斌已经被处理了，张明远也被停职。这个公司会进行一次彻底的清洗。我说，但观澜1号这个项目是我一手带大的，从一个概念到一份完整的方案，它就像我的孩子，我不想就这么放弃它。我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，而且我想让这里所有的人都看看，那个被他们当成垃圾一样丢掉的人，到底有没有能力。我要亲自完成这个项目，不仅是为了证明我自己，也是为了回应那些曾经的冷眼和不公。从哪里跌倒，就从哪里爬起来。这不仅仅是为了赌气，更是为了我那颗被践踏过却未曾死去的初心。听完我的话，季渊的脸上慢慢地露出了一个欣慰的笑容，那笑容里有欣赏，有骄傲。好。他站起身，重新恢复了那副运筹帷幄的模样。既然你决定了，那我就支持你。他转头对刚刚处理完事情回来的助理说道：立刻发布集团任命，临江分公司管理层进行重组。另外，成立观澜1号项目特别工作组，由季凡担任项目总负责人，全权负责该项目的一切事宜，无需经过分公司，直接向集团总部汇报。助理愣了一下，但立刻反应过来，恭敬地回答：是，季总。这个任命无异于给了我尚方宝剑。尘埃落定，孙宏斌因其行为给公司造成重大风险，并涉嫌多项罪名，被直接移交给了司法机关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张总也被集团廉政部门带走，他的职业生涯就此终结。临江分公司进行了一场自上而下的大换血，所有和孙宏斌沆瀣一气的人都被清理了出去。我没有选择回到那个让我感到屈辱的策划部工位。季渊直接在分公司最高层给我安排了一间独立的办公室，正对着城市最繁华的江景。我站在巨大的落地窗前，看着脚下川流不息的城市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一天之内，我的身份天翻地覆，从一个被随意开除的底层员工，变成了手握重权的项目总负责人。但我心里很清楚，这只是开始。权力是哥哥给的，但尊重必须靠我自己去赢回来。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召集了观澜1号原项目组的所有成员开会，除了孙宏斌。会议室里，曾经的同事们看着坐在主位上的我，表情都十分复杂，有尴尬，有敬畏，也有掩饰不住的好奇。我没有提过去的事情，只是将一份我连夜重新优化过的方案投影在大屏幕上。
这是观澜1号项目的新方案，我做了一些调整。我的声音平静而专业，我把原来那个被错误修改的容积率，结合最新的市政规划，做了一个阶梯式的设计，不仅规避了政策风险，还能创造出更多的江景溢价空间。大家看一下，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现在可以提出来。我开始详细地阐述我的设计理念和商业逻辑，没有慷慨激昂的陈词，只有冷静缜密的分析和详实可靠的数据。我用最纯粹的专业能力来面对这些曾经的同事。起初，大家还有些拘谨，但随着我讲解的深入，他们渐渐被我的方案所吸引，开始投入地进行讨论。有人提出了疑问，我耐心解答；有人给出了建议，我认真记录。会议室里的气氛逐渐从尴尬变得热烈。那个曾经给我唯一善意的实习生小雅，此刻正睁大眼睛，满是崇拜地看着我。会议结束时，所有人都心服口服。他们终于明白，之前孙宏斌汇报的那些精彩的创意，真正的来源究竟是谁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我几乎是住在项目工地上。我没有像孙宏斌那样坐在办公室里指手画脚，而是每天戴着安全帽，和工程师、工人们一起泡在现场。我亲自监督每一个施工细节，反复推敲每一个设计元素的落地效果。从一砖一瓦的选择到园林景观的布局，我都亲力亲为。我的专业知识和敬业态度赢得了整个项目团队的尊重。分公司新上任的总经理是技渊从总部空降来的得力干将，对我也是全力支持，绝不干涉。整个项目以前所未有的高效和高质量推进着。我不再是那个需要忍气吞声的实习生，但我也没有变成我曾经讨厌的那种人。我对下属赏罚分明，尊重每一个人的劳动成果。渐渐的，我在分公司里建立起了属于我自己的威信。半年后，观澜1号项目1期正式开盘。凭借其创新的设计、卓越的品质和精准的市场定位，观澜1号开盘当天就创造了临江市的销售记录，轰动了整个房地产界。它不仅弥补了之前那个失误可能造成的全部损失，还为集团带来了远超预期的丰厚利润。项目庆功发布会上，我作为项目总负责人，站在聚光灯下，面对着无数的媒体和来宾。我穿着一身得体的西装，从容而自信地介绍着这个我倾注了无数心血的作品。台下掌声雷动，在会场的后排角落里，技渊安静地站着，他没有惊动任何人。他看着台上那个侃侃而谈、眼中有光的青年，脸上露出了发自内心的、无比骄傲的笑容。他知道，他的弟弟不需要再站在他的羽翼之下了。他凭借自己的力量，已经可以搏击长空。发布会结束，我走下台，曾经策划部的同事们纷纷围过来向我祝贺，他们的眼神里充满了真诚的敬佩。我微笑着与他们交谈，目光却越过人群，与角落里的技渊对视了一眼。我们相视一笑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我终于靠自己的能力赢回了属于我的一切，也找到了我真正想要走的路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